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俗话说，百病从肺起，可想而知，肺这个器官对人体有多么的重要。特别是在这个春天的季节，早晚温差比较大，很多人都不注重保暖问题。如果这个时候感冒咳嗽了，而且这个咳嗽的时间长了，也比较伤肺，特别是老人和孩子，不仅心肺功能发育不全，或者是加速衰老，就连身体里各器官功能都会逐渐的衰退。所以大家在春天一定要学会养肺。在日常生活中，我们可以多吃一些对肺有好处的食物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款补肺养生汤，也被中医称为是补肺之王。食材非常的简单，每家每户都有，而且特别的实惠，人人都可以吃得起。一周吃2次，可以润肺定喘，身体强。但是我们在补肺的同时，也要注意保暖，预防感冒。首先我们来准备10克的百合，百合可以用干的，也可以用新鲜的。百合它是属于一种药食同源的食材，具有润肺、止咳、清心、安神、清热、利尿、清热凉血、健脾和胃等功效，用于治疗肺病、咳嗽、咳喘、咳血、心悸、失眠、烦躁等，适用范围也比较广泛。百合味苦，性寒，归心经、肺经，能够补益心肺功能。中医将百合入药，用于治疗慢性肺部疾病，如慢性支气管炎、肺气肿等。出现咳嗽、久咳等症状时，吃一些百合可以帮助起到润肺止咳、宁心安神、减轻胃疼、清凉润肺、去火安神的作用。对于因肺结核、支气管炎扩张等疾病所致的长期咳血、痰中带血时，百合也可以帮助清热凉血、润肺止咳。如果出现口干、口红、口渴、夜间睡觉盗汗、由阴虚导致的久咳，可以用百合、酸枣仁、莲子一起煮来吃，还可以起到安神的作用，常用于虚烦、凉悸、失眠多梦者，可以改善睡眠质量。百合清洗干净后，加入清水给它浸泡15分钟。接下来再来准备一个雪莲果，先用削皮刀把雪莲果皮削除干净。雪莲果它是一种非常健康的食物，既可以当水果吃，也可以用来煲汤、煮糖水，它的药用价值和保健作用都非常的高。雪莲果中含有钙、镁、钾、磷、纤维素、维生素、胡萝卜素、氨基酸等营养物质，具有排毒、降火、止咳、化痰、润肠通便等作用。雪莲果可以和百合、银耳、雪梨等一起食用，具有滋阴、润肺、生津、润燥、清热、解毒等功效，对于咳嗽、痰多症状都有很好的辅助治疗效果。另外，雪莲果它还有排毒清肠的功效，这是因为雪莲果当中有效物质能够清理肠道，把肠道的垃圾及时排出，使大肠保持一个健康的环境。雪莲果它还能够降低血糖，虽然雪莲果它吃起来是有甜味的，但是雪莲果里面含有特殊的酶，能够有效的控制血糖，所以糖尿病人可以适当的吃一些雪莲果。雪莲果它还对女性特别的友好，具有调经止痛的作用，所以女性朋友月经不调，可以适当的吃一些雪莲果。去皮后的雪莲果，我们把它切成小块，切好直接把它装入大碗里，然后加入清水给它浸泡着备用。如果不加清水浸泡，很快雪莲果就会氧化变黑，会影响它的美观。接下来我们再来准备一个橙子，把它切开，直接取橙子果肉。橙子味甘酸性凉，对于咳嗽、咳痰、咳喘都有一定的辅助治疗作用。橙子本身有润肺、止咳、化痰等功效，橙子皮也有理气、健脾、燥湿、化痰的功效，也是治疗咳嗽、咳痰常用的一味中药。橙子皮我们可以用来煮水喝，橙子肉我们可以用来煮汤喝。
临床上常见的急性气管炎、支气管炎、肺部感染、慢阻肺急性加重、支气管扩张等肺部疾病出现咳嗽、咳痰、白连痰或者是咳嗽痰少，都可以用橙子来达到辅助治疗的作用。橙子果肉上的果瓤白色的症状，它叫做橘诺，我们不需要去除，它有通络理气化痰的功效，而橙子核有理气散结止痛的作用，可以用来治疗慢性咽炎、咽部异物感、吞咽不下、吐汁不出，也可以用橙子核来煮水喝，进行理气散结治疗。取下来的橙子果肉，我们把它稍微切小块一些，切好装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食材全部把它倒入砂锅中，再加入多一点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先用大火煮开，然后转小火煮上8分钟左右。这会儿我们可以来准备5克左右的枸杞，枸杞中含有丰富的胡萝卜素、维生素 A， 擅长明目，可以治疗肝血不足、肾阴亏虚引起的视物昏花、夜盲症。枸杞有提高机体免疫力的作用，还可以补气、强筋、滋补肝肾、抗衰老、消渴和抗肿瘤。枸杞有补肾益精、养肝明目、补血安神、润肺止咳等功效。在日常生活中，我们平时也可以用枸杞搭配菊花来泡茶饮，对于我们的身体有非常好的保健作用。枸杞清洗干净后，给它控水捞出，放在一旁备用。时间到后，我们打开盖子，然后把枸杞倒进来，给它煮上大约2分钟左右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，也可以在下方评论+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在出锅之前，我们加入几颗冰糖，再用勺子把冰糖搅拌至融化。冰糖富含维生素 A， 保护呼吸道上皮，预防呼吸道感染，可以滋阴润肺，去除肺燥肺热，使人呼吸比较顺畅。冰糖入脾肺2经，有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它可以配伍不同的中药来治疗肺燥咳嗽、痰中带血等症状。煮好之后，我们直接装入碗中，趁热饮用，效果会更佳。这道汤里面加入了橙子、雪莲果，加入了冰糖，吃起来的味道是酸酸甜甜的，老人孩子都非常的爱吃。它对于我们的肺燥以及咳嗽、咳痰、痰黄等不良症状都有一定的调理作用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